大家好，我是朱哥。这个天气属实有点热啊，北河呀马上要常驻农场了。那么前这2天也到这边打扫卫生，然后我也看了一下，缺了几个空调，一起拉了4台空调过来。二郎北河一台，水哥一台，小宋一台，那么还有一台，你们猜一猜是谁的？你猜？我小孩子还猜？过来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叫韩冰。还有一个房间就是给你租的，现在我带你上去看这一个房间。谢谢朱总。不谢。在这里也有伴，二郎北河、水哥还有小宋都在这边，待得习惯吗？还行啊，还行。估计吃可能是有点不习惯哈。没关系，因为平常经常在外面。这个房间就你睡吧。好，反正也还收拾一下就行了。啊，收拾一下。还可以，有空调在这个大山里面。可以，有洗澡的地方就行。洗澡地方在这里有。对，有的。其实以前租这栋房子的时候什么都没有，热水器啊什么的都是我装的。破费了，周总。啊，不存在，就是理解一下，毕竟这个环境现在确实还不是很好。那么这个房间是北河的，前天吧到这里打扫一下位置。我看一下，打扫的蛮干净的。已经很好了。我的个乖乖，这小宋他怎么睡觉的？就是连枕头啥都没有，之前就拿了个电风扇给他。所以说我这一次就跟你们所有的人全部把空调装好，确实也太热了。我还挺幸运的，来了就有空调。对，人家的小宋在这里就一个电风扇吹了几个晚上。那我们先下去吧，反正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不但到家里帮你找些干净的被子，就可以了。空调应该2个小时全部可以装完。好，这个地方挺安静的，挺好。是安静了，到了6、7点钟就看不到人啊，村里面都是一片漆黑。可能你刚刚过来呀，不习惯的，这也正常嘛。慢慢去适应。温度也有高哈，都不敢出门这个天气啊。还好，还好啊，还好就好，那就努力加油呗。朱总多多照顾啊。照顾谈不上，我们也认识这么多年，说实话因为也不懂，也是第一次出门。也感谢你对我的认可嘛。必须认可。千里迢迢跑过来，真的。是的，真的是第一次。第一次啊。长这么大第一次。应该你们家过来，差不多有小2000里路啊。有，坐火车19个小时呢。那差不多有，真的将近2000个公里。朱总的人品值得信赖。3年前就认识。对，默默的小粉丝。这一次突然拎个包包就过来了，也让我比较惊讶吧。这是一种缘分吧。对对对，回我家。好的。看一下，帮你找些干净的被子，可以，包括枕头啊这些。行，谢谢朱总。谢啥？你不停的谢谢，真的。哎呀，真的来这里就是靠着你呢。不是说靠，咱们有这个缘分，也感谢你对我的认可，啥？要不然你也不会来。是的，是不是？在这边你说，你们那边的生活啊，吃的这一块跟我们这边又不一样，他们主打吃面食的。是的。那么我们吃米饭，所以说我就担心你在这一块适应不了，其他的我没事，都是成年人了，能适应。辣椒又不怎么吃。对，主要是开心就好。你来的时候110，倒是过几天90斤了，搞毛线。我就是来减肥的。到这里也来了4天，就为什么之前一直没让你出现在我的镜头里面？因为我也想让他在这边适应一下，饮食方方面面都不一样的地方。所以说还需要一定的时间去适应。好，还行，这几天差不多也适应了。我看你还没适应。差不多了，反正吃的方面都可以。就是第一次看到这种山啊，就感觉跟电视上看的有种感觉。一伙人在一起吃饭，你好像老是不好意思一样的。其实真的不要这样。就是我们来到这里啊，不管是谁，我们就是一个大家庭，把这里当成自己的家是一样的。所以说不要不好意思，慢慢融进去。是，当然吃个饭都吃不好，我心里面也过意不去。能吃好，这点放心，能。可以啊。有事就叫我啊，因为我也不懂。到时候我教你跟我一起去喂鸡。好啊，
吃苦不怕啊。你也知道我这里也缺手人才啊。